中国农历新年将至，华人社区和三级政府亦都举办了不同形式的庆祝活动。多市大型购物中心 Scarborough Town Center 举办庆祝马年即将来临的贺岁活动。联邦国会议员周志伟、多市市长海里、史加堡市议员李振光、赵成俊、迪格兰和迪贝雷梅全部到场，齐声呼吁尽快落实兴建史加堡铁路线。多市警队派出副警察总长索里斯到场为华社拜年。虽然外面的天气严寒，在会场入面的气氛就十分热烈，不同艺术团体的精湛表演不单止融合着新年喜气洋洋，亦都体现了加拿大的多元文化。希望藉着马年的来临，祝愿大家新年快乐，身体健康。好高興同 Scarborough Town Centre 有好多嘅朋友同埋啲鄰居咧，就一齊慶祝農曆新年就係嚟到啦。咁就祝大家係身體健康，多啲嚟 Scarborough Town Centre 呢度好多節目噶。Happy New Year, everybody! How are you doing? Doing well. 祝大家龍年唔係馬年，馬年行大運。龍馬精神，馬到功成，細蚊仔身體健康，同埋咧就學業猛進。Happy New Year, and it's wonderful to be able to join all of you. 恭喜發財，祝大家身體健康，馬年行大運，謝謝，恭喜恭喜。1, 2, 3 Wow, that's amazing.Ready? Gentlemen, the God of Fortune!感谢收看今天的大都故事，我们下期再见。